罗晋在苗圃身上受的委屈，唐嫣替他狠狠地还了。因为我是比较传统，我是觉得如果可以的话，结了婚就不要离婚。当年罗晋和苗圃在拍摄《穆桂英挂帅》时一见钟情，很快就走到了一起，就连参加节目时也在全程秀恩爱。尽管苗圃比他大四岁，但罗晋曾在采访中暗戳戳地表示自己并不在意姐弟恋，所谓缘分来了挡也挡不住。就在众人以为两人即将修成正果时，却传来了两人分手的消息。原来就在两人准备结婚时，苗圃的父亲突然心脏病复发住院了。看到病床上的父亲，苗圃心急如焚，高昂的治疗费更是让他望尘莫及。就在他一筹莫展的时候，罗晋站了出来，不仅东拼西凑拿出了20万的积蓄，还主动在医院照顾苗圃的父亲，好让女友安心去拍戏。可罗晋怎么也没想到，自己出钱又出力，到最后却落得个人财两空的下场。等到父亲痊愈后，苗圃就向罗晋提出了分手。原来经过这件事情，苗圃这才意识到钱的重要性。而此时的罗